你终究还是由自己决定。这一切已经过去了20多年，这发生了什么？你现在只能活在阴影之下。我现在不想这样继续荒废生命的活着。我遇到了你。 无论顺利与否，我都要和你一起走。命数已定，怎么能逃得过呢？我必须要变得强大起来，不让别人欺辱。凡所有相爱，皆是虚妄。 我绝不愿意活在谎言和骗局中，掌握自己的命运，逃离这个困住我的牢笼，为自己而活。